另外吗？对好，啊，9502。直接走那吗？繁星你挖，繁星挖，我们看后面好了。繁他星们的是石要头是收最吗？少，对，他们直接掠过我们这里。应该是逃命要紧吧。但是因为他2分钟后缩圈呢、啊，所以还有2分钟。哇哇，雅黄比金尼黄金黄跟金，黄金吗？峡谷雅峡比尼谷，跟那个哦，跟着那个，哎，他没挖到峡谷，要不要过来？雅比尼跟着繁星哦。好。哦，这个路好可怕哦！我去偷偷摸摸，偷偷摸摸，他应该偷看偷到没我看喽。到吗？偷偷他应摸该在刚刚摸，下去。没看到，没看到，哇，他还用河豚，还一个，哇哇，塞，他们自己杀自己人哦，河豚双杀，河豚双杀，他们他自己打了杀自些己鲁人，河豚双杀，嗨，啊，对啊，950，9502，哎，他一们个有河功豚有功双有功，杀，好。9502，我快到了，快到了。你待会可以挖个下来啊，上面有黄金。他们，这好，OK 我回吗？去找你们。强力一的弓，耐久超低，快坏了。他们没有人顾后面。直黄队，接哎，摸三掉个人都了，死了、哦，对啊，对对，杀你杀死一一个个，是然我后河杀豚死的，双另外杀，两个河豚，哎，河豚零距离那么痛哦。很痛，那不止中毒，还会有那个啊伤还害啊。收在里面了，对，他们，好因为可他们怕，那个好像是隐约放的，然后就连续啪叽啪叽啪叽。啪叽啪叽，对啊，太猛了！你赶得过来吗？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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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快到了。我东西都没有收哦，刚刚的。有要有。收过来吗？然后80、100才那个啦，所以其实还可以。有进来好了，了，进来到了了，到了对对到对。了到了。好，这个 F3+H 是不是？高F3，度。你要怎么碰看撞那个吗你的资讯呢哦，我们现在高度16，我们？F3+B，F3+B，哦，75层，所以我们要开始往上了，是吗？5分钟后。嗯，哎，时间，那。我看错时间了，往上往上往上，往上，哦，嗯，我想一下哦，阿炳，你们身上有箭矢吗？先看一下，没没有，有。好，那就往上。西瓜留着。诶，阿碧，你还有岩浆桶吗没有，我只有水桶。？OK，后面我们边界 OK 吗？后旁面边是边界边来了界。，Z 走哦，安全区好，所以就是往三上十层了，多少？75，要到七嗯，十七六。六要76，感 OK 吗？谢感觉好像超还可以级哈。留言。开心阿斌，你后退一下，我跟繁星挖。好，你要往哪边？我就挤着，后面绑也会比较辛苦一点。我靠左边。40层了。哦，被鹦鹉吓一跳。喂，哼哼哼，我知道，反正我就往上挖。西好。瓜伙伴在我后面。修复效率，哎，到地表了，帮我看一下有没有人。52层，红队在很上面。要打空战，红队哈记吗？红灯红，队深法红的师吗？那是浅红，哈记他哦，们。哈记他们，哈记会掉那个、啊、对，额我觉得头。我们就刚先写好红多。队跟紫队先打。哦，他们哦，我还想说是损血还是怎样？刚看到杰克的那个血回来了，欸、我们坐标可能看一下啊，你有在看哈？有，现在62了。哦，紫我这队个在才夹在60。中间，黄金，又有黄金，没关系。阿炳，你可以烧一下黄金吗？烧一下黄金吗？这边有黄好。金，这边我们旁边，紫队在头上哈。欸，红队在旁边。好近，打可能吗？要快一点哦。我直接烧在旁边吗？对。哎、欸，红队，红队，红队，那有已经靠功。近了。
漂亮漂亮漂亮！你有攻击？哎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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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死死死！我有攻我有攻。上面在倒水。哎，有河豚有河豚！怎么怎么怎么？河豚河豚。可以吗可以吗？记得。啊，我中毒了。瞧一下，哇，那河豚好痛。对，河豚超痛的。干掉干掉干掉！河豚超痛。真的。上面的上面的。上面可能还会再来哦，我好像没岩浆桶。喂，送你们河豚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我在挖他们脚。好，欸，阿比走上去。好，哎哎，又有河豚，那只没死，是另外一只还是？哦，它跳下来了。哇，这河豚站，我们高度可能先看一下，高度是多少？七六，刚好稳。啊，可是上面会很多河豚下来哦，你们记得金苹果多吃。等下，等等，他们，我阿比，我换地方。嘿，换哪里？他们从这边一直到。哇。对，狂到，那怎么办？又一只河豚，我又被毒到了。河豚战法超烦。对，我们分开了，反正就各自加油。好，记得你们的坐标，记得你们的坐标。嗯，坐标吗？上不去啊。对对对对对。叠上去吗？阿比，嗯。阿比，哦、自己叠。未中，未中，未中，为什么？哪里的？好痛好痛，河豚超痛，看不到看不到，看到看到看到，河豚太痛了，我要死了我要死了我要死了，哇，75个，哇，被几个，我过来找你们，结果被雕，被雕，我也是被雕，还要多高？哇，河豚。没办法，太难了。你们记得高度，然后上面因为有高有优势，他们一直到有障碍。对，加油！我就不说了，先看你们。啊，这真没办法，到了岩浆而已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因为他们同盟在上，然后哎、欸，他们好像打起来了。他们打起来，他们打起来，他们打起来了，他们打起来了。哦，原来。他们这边这么优势哦！秋风，不要输啊！秋风，他这一滴水，秋风啊！有，秋风，是他这个。哈哈哈！我们对啦，太慢上来了。嗯，其实以往的话，我们的速度是可以，可是因为今天这个是河豚，嗯、他们那个太被阻挠，对上面的优势太巨大了，他只要河豚一直丢下来，太可怕了。嗯。不错啦，我们很不错了，好玩好玩，我们一起上去吧。对啊。好。太大了，河豚好猛哦！河豚用河豚，法师河豚打。稍等一下，稍等一下，河豚打。不知不觉一年了。怎么秋风隔那么久没有冠军，就是河豚啊还是河豚国王啊？终于，河豚国王哎、欸，好多哇塞！那个秋风河豚杀了多少？好恐怖哦！河豚好痛哦！哎呦，我的河豚！早一点过去！喵喵喵！对，我们帮秋风阻止连败了。是啊，恭喜！桌子连败。秋风成为河豚王。对，河豚姐太好了，都是河豚啊。大家说好要给秋风的啦。你们屁子太多了。没有，我们都竭尽全力了，但是不敌河豚之王。河豚太强了。河豚太凶了，不会有河豚的好不好？太可怕了。好玩哎。真的
影院，你们那边的河豚是你们自己放的、哦？有河豚比较有那种。不是因为我们要灭火，但是我们身上只有河豚头，这太可怜了吧！河豚可以竞选雷神，超可怜的、啊，超可怜，只有河豚头啊！没办法、啊，不会被烫死，不会被烫死。那时候我偷偷摸摸摸到他们后面倒一桶岩浆，然后忽然间他们就被河豚打。河豚没办法，那太凶了。好的啊，有河豚凶巴巴，有那种河豚很猛，喜感十足。河豚、哎、好痛！哎，不是啊，我想要问啊，大家都可以组队打副本，为什么？不是，我跟你讲，泽平，泽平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你们有附魔，我们没附魔，就是这样。叫副本啊！有副本还在嘴，还在嘴。你可以叫我们把复活台拿出来啊！你知道那个时候我们就跟他们说啊，这个没附魔屁事，这个有附魔该打。人品问题啊，没有泽平人品问题。变态耶！这个问题哦，你为什么会掉一个皮革上来？真的，鱼骨小子。哦哦，767耶，767，哎，其实真少哎、欸，超少，我完全没有夸的，我就在那边钓鱼，钓鱼，钓鱼，钓鱼。你是在耍废吧，法师？哎、欸，我们河豚贡献哦。他为什么耍废？他是一开始挖那个沙子，啊、对我挖那个就摔下去哦。超会动的沙子啊！我在挖那个超级达人。整个摔下去，砸你一颗！哇！哇！黄金超多哎、欸！十颗到底是什么东西啊？超多黄金，氪金玩家！哇！666，到底吃了几颗？哇！太恐怖啦！666，超多！大富豪家！哇，他进你们真的蛮猛的、欸，榜上都运气很狂、欸，运气超好的、欸，超扯，真的超扯。我就挖那个鱼骨，他就直接走旁边，哎、欸，挖一颗，哎、欸，又钻石，我早就挖又钻石，这么强啊，太强了吧，60，哇，我们吃很多金苹果，哦哦，对对对对，砍伤害，砍伤害，好猛啊，鱼沙战争。太厉害了、哦哦！河豚有算吗？哎、欸，还有河豚啊！不算，河豚几个了？计算河豚的击杀数啊！无法计算的，应该有5杀哦。应该有蛮多，河豚超多的。黄队两个嘛，然后其实1、2、3、4，至少6只以上，太可怕了！至少6只以上，河豚太痛，好可怕，好扯。河豚连我的鹦鹉都被干掉了，我亲眼救急龙哎、欸，我三颗头在发光哎、欸，哈哈哈哈哈哈！白痴，河豚应该上面画河豚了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好了，到这边结束了，谢谢大家。秋风的雷神呢？选个雷神啊！哦、好啊，选啊，你们选、啊。有没有雷神提名？演员，演员，演员，你怎么了？演员，怎么了？演员一开始就死了。死掉了。他挖一个石头，没有注意到旁边沙子，就掉到岩浆里。太衰了吧！没有，我跟你讲，最好笑的是什么，知道吗？应该比较像水神。他掉到岩浆里面之后，我们想说没事嘛，掉岩浆还好。他说没有水，然后我吃出来的。哎，不对啊，没有水，完了。没有，被烧死。还有一开始我有讲说那边有岩浆哦。我以为没就被预告了。这个嘛，那个被岩浆烧死太难了，才、那个演员只能是你，因为我们都是被河豚弄死的。对呀、啊，河豚口那个影院那有机会。好了，抱歉，那是我了，我了。在我的后，我跟一群人。哎，哈基。我觉得这个也很雷。哈基。你要听我们过程吗？我们过程更雷哦。你肚子在发光哎、欸。我过程一直在打城市哦。肚子在发光哎、欸。为、欸啊、什么？对。哎呀，下面有个洞。对啊，下面有洞。他自己下面怎么在发光？对啊，你怎么下面发光？你是怎样啊？这个不好做。隐约你这样不行啊，这什么动作啊？我是被往前推的好吗？你下面有发光，好小，看不太出来。
好小，因为有人会挡到，有人会挡到的意思。不要，你不要，哎哎哎！好了，我们就开台，大概就到这边了。你们可以私下跟观众聊你们发生了什么事情。好，就到这边了，大家拜拜，拜拜。我要去厕所。啊。觉得这一场太可惜啦、啊、真的没合同的话我们可能真的就赢了。好啦，感谢大家收看。哦，感冒真的有点没动诶。感谢大家啦，喜欢我的影片帮我点个喜欢，想继续看其他系列帮我点个订阅。我们啊，我怎么按错了，我们下次见啦。拜拜拜。这个吧，哦对。我们下次见啦，然后团团脸上有洞，打一下。团团你脸上有洞。感谢大家，拜拜拜拜拜拜。啊，广告要被播了。